最近天天下雨哦，今天又下了一天的雨，没停过。这小屋不知道跑哪去了，好几个小时没看到我放养的小屋了。上楼顶来看一下，它在哪里？可能跑到外面去找吃的了。去口哨看看能不能把它喊回来。哎，飞过来了，跑去哪里了啊？身上的没湿呢，好像在隔壁的房子那里躲雨呢，从隔壁的房子那里跑出来了，是不是哈？我现在换毛太丑了，这家伙，哼。